我觉得他就不想认真跟我处对象，做啥事儿都不考虑我，对我实在是太抠了，啥事儿都跟我算得特别清楚，这叫啥谈恋爱呀？天天跟我说及时止损，及时止损，一点也不想付出。我觉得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他总想空手套白狼，哪有那好事啊？我就想知道他到底咋想的。我还能有啥想法啊？我当然想和他好好处啊，我现在赚的钱都给他，不给他他就跟我黄，我感觉我做的没问题，付出了很多还费力不讨好，虽然迫于无奈我把赚的钱都给他了，但我认为我其他地方对他也不错呀，他还感觉不满足，我找啥样找不着啊？1.86米大个，重点本科，五套房，好几台车，他有啥相不懂我的？怎么就不能跟我好好处呢？在爱情当中，到底谁是孩子，谁是狼？让我们有请这对情侣。男嘉宾小王27岁，来自吉林，民宿店主；女嘉宾小玉24岁，来自吉林，美术老师。有请两位，有请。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先问我关心的啊。哎，谁是孩子，谁是狼？我是狼。你是狼。嗯。他是孩子，是吧？五套房。嗯。几辆车呀？4辆车。还看不上吧？他抠啊，对我。哦。管你有万贯家财，你一分钱不给我花等于没有，是这意思吧？对，来说说他怎么抠的。就是23年年末的时候，他花50多万买了台车，然后答应我的给我买件衣服1000块钱他都没拿出来。这么个事儿啊？好好，过年了说花1000块钱买件衣服，我说行啊，那就给他买呗。那天嘛正好车那座椅调节按钮坏了，我兜里就1000块钱了，完了我花200多换个按钮，这不就剩700多了吗？我说那我给他700多给你吧，他不能干，他说你答应我这事儿必须做到，然后我就找他朋友借200多块钱，对，完了给他了。找我闺蜜借钱。哦，找你的闺蜜。对。借了200多块钱。啊、嗯。给你买的衣服。他没给我买衣服，就把钱给我了。把钱给他，让他自己去买啊。借的是现金吗？不是，转账。对对对。也就是说，你的微信转账里面就剩700了。对，700多。谁信呢？谁会有50万拿出来，1000块钱拿不出来啊？这不是在这儿吗？他会。还有啥抠的？还有就是我爸爸过完年之后来长春看病，正好赶上我妈生日了，然后还不是我说的，是他妈妈告诉他说你去买点水果去看一下，然后他就自己做了个小蛋糕然后就去了。我说你不应该买点水果吗？那蛋糕里不有水果吗？然后他就说没钱。我说你再没钱连50块钱水果都没有。怎么个事儿呢？啊，怎么个事儿呢？就是初五那天我上他家买了3000多块钱东西看完了，结果初六他爸他妈又过来了。你说我都看完了我再买那么些干啥？挨得太近了。对对对，太近了你也不能没有礼数吧，你自己他都一点都不上心对我家里人。这听明白了，男生也委屈对吧？完了还有就是他兼职有时候送外卖。对对对对，等一下啊，这挺颠覆我的，4辆车，5套房，兼职还送外卖。有时候也跑跑，你挣钱没个够啊你。有时候也跑跑网约车啥的。不是你挣钱没个够啊？我跟你说，我从16就出来赚钱，我对这个钱得执着啊，这个东西。执着。我家是普通家庭，我父母俩人一月才挣8000多，我就想多赚点钱，以后让他们生活好一点。所以你看，人家说劳动致富。事实验证了吧？但是他所有的钱省都从我这省出去的。这个怎么理解呢？这去送外卖嘛，所以我跟他送，然后我俩的手机吧就都开通那个东西了，然后就都能接单，开车送我俩。开车送外卖，这不一样的方式。但汽车吧只适合送远道，你像那个几公里的，咱就不要接那种单子。哎，有时候你一下还能再带几个，一趟就100多。要不然你能有5套房吗？接着说啊。然后他不是不好停车吗？就我送。就是你来完成最后1公里。对，然后钱不是在我的手机里吗？我们送完了之后回去，他跟我说车没油了，把我的钱要回去了。我觉得这个事儿办的就，你啥都从我这省，啥都从我这抠的。而且你们送外卖还是开油车送外卖？对，还得开空调是吧？那对，那当然得了。来回答一下，怎么这钱也找人要？你看啊，就是你看，就我们俩怎么赚的钱啊？是使我这个小汽车赚的钱，对吧？嗯，你说当他需要加油的时候，他是不是得贡献出点儿？所以好像有一个成语叫为富不仁，是吧？
在这女生心里面就是为富不仁，就是索海那么有钱是吧？对，就对我那么抠是吧？行，这事儿知道了，抠啊？你觉得你抠吗？我觉得我对她不抠，她想吃螃蟹，我给她买5斤6斤，一次让她吃到饱。那我想说谁做呀？肯定你做，我不会做饭。就我俩处了1年多的对象，去饭店吃饭次数不超过5次。那咱买回去做不更好吗？那谁做呀？不我做吗？还是我自己去？劳动吗？去吃个饭不还是自己做吗？啊、哦，好好好，听明白了，听明白了。女生的委屈在这儿，还说她不守承诺是吧？对，就是我俩3月份处的对象，然后5月份的时候，她跟我说她有一个房子，就挺大的，因为我租房嘛。然后她说她那房子要到期了。租户搬走之后让我去住，他都说1年了这个事儿，然后我肯定就是我觉得就我能去住啊，我信了呀。年初他爸就生病了，然后生病做了手术，做手术吧，他去医院然后出来之后就跟我说这房子你不能住了，我得卖了。那我自己爸看病，我把我房卖很正常。然后我不是说不给他住了，他是想住那个大的。明白了，所以你们在各种只要有机会的时候，两个年轻人还愿意多付出多挣点。对，但你就觉得他抠搜你，对吧？对，然后还不跟我商量，承诺上面这个不兑现。对，我就觉得他没拿我当回事儿。啊、嗯，他脾气好吗？这孩子不好。有一回我上班，美术老师嘛，我就教课，我说你来接我呀，咱俩去吃麻辣烫。他答应了，那答应你就来呗。他来了之后。就因为我出去晚了能有5分钟还是10分钟啊，就发脾气了。他是这么个情况啊，他那地儿吧贼繁华，属于闹市区，没有地儿停车。我说吧，最好是你出来告诉我，我正好到那咱上车就走。然后他说没事儿，我们老板给你录车牌了，你把车牌告诉我。我没说肯定的说他给我录车牌了，我说你试试。他不告诉我录车牌了，我就去了。我一看没识别，没识别咋整？倒出去吧！我一回头，后面5个车，一摸劲儿按喇叭。我最讨厌就是在马路上耽误别人的那个车。那突然间有一天我变成了那个车，我就贼抵触，啊，就特别生气。反正我一共挪了4-5个卧吧，他才出来，得有10多分钟。嗯，我问他为啥你出来这么晚，他说孩子哭了。孩子哭了，我给他赶走啊。那你说白了，你就是挪2次的事儿呗？那你挪2下又能怎么样呢？不是我挪可以，但是我耽误别人了就很难受。难受，你为什么要冲我发脾气？嗯，听懂了。所以今天为什么来呀、啊，姑娘？就是我不知道他咋想的，要分他还不分，你要你处吧，他还不付出，我感觉不到他想娶我。我是没少付出，对不对？没听出来啊？没听。不是，你付出啥了？就是、我感觉我付出挺多的了啊。那我不付出啊？那你有啥付出的？你说你几月？他天天送完外卖，晚上有时候10点多、11点多到我那儿吃饭，我就现给他做。谁不愿意歇着呀？我做饭不是付出吗？那不有时候不也出去吃吗？而且我做饭，他就在旁边打游戏。行，
不是，我为啥打游戏呀？啊，挣钱，打游戏。对，我有个小游戏工作室，我还能赚点钱。就是我没啥事闲着玩的时候，我都能赚着点。他从早上打到晚上，一天都挣20块钱吧，也就。那不是休闲吗？累挺了，不乐出去跑了。为啥我自己累的？问个问题，问个问题。您说，哎，就钱真的那么重要吗？在我眼里是很重要。那你要钱要媳妇儿？肯定。得先有钱后有媳妇儿，你还得全都要。那你现在不是已经有钱了吗？这不也有媳妇儿了？他现在要跑啊。那你对我这么抠？那你看上这姑娘什么了呀？会做饭，脾气没那么大，一点也不是就像他们那个就要包啊要啥的。我就顶多要个180块钱半袖，你都做不到。还有呢？就挺好吗？哦，胖乎的。他看上这姑娘省钱，会过日子。哎，会过日子。所以你会过日子的标准是？其实我也没啥标准。你有标准，你怎么没标准啊？那就是省钱想。行，你找对象的标准是什么呀？我就觉得这个男生，我看着合眼缘，喜欢，就是你给我个有个窝住，车有没有都无所谓，我俩人在一起开心。你咋的？你得对我付出。我是会过日子，但我不是傻子。你们找的时候目标都特别明晰啊。啊，挺明晰的。就是喜欢呀，心动呀，爱这件事儿，好像在你们这儿其实并没那么重要。反正我以前嘛，钱最重要。16、7的时候比较相信爱情，就后来大了，都26、7了，就是我感觉有钱就有爱情，没钱啥爱情都没有。哦，对，所以你现在爱的是钱。就是我跟他谈恋爱之后，我的生活质量下降了，就是我又得跟他干活，钱又不归我。然后我还得做饭，但是我不跟他谈恋爱的时候呢，我就自己没事就跟朋友出去吃吃饭，在家收拾收拾屋，就顶多就完事了，我打扮打扮自己。对，所以在你心里就一直在想，我要这个男人干什么，对吧？对呀，我自己过不好吗？特别纳闷吧？离得开吗？就觉得就离开了我就闹心，我就还是喜欢的，要不然我不能跟他坚持。我换个想法啊，我们想一想啊，没有了5套房，没有了4辆车，还会喜欢？只要他有一套房，我就是会喜欢他。不，他没房嘛，没房子可能也会吧，因为他努力啊。但是好像这个男人所有的努力，在你现在看来是跟你没关系的。我不需要他对我有关系，但是他得对我就是付出点吧，把我当回事儿吧。那你今天来这儿啥目的呢？我就想知道他咋想的呀。不是，这还需要知道咋想的吗？人家可说了，16、7岁我相信爱情，26、7我相信钱，听懂这话了吗？今天来，如果我俩谈崩了，那就不谈了呗。哦，所以今天来这儿了是吧？爱情保卫战嘛，各位老师看看应该怎么办吧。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爱的是钱，你爱的不是人。但凡跟钱挂上钩的，你就爱。应该是吧，主要是他也没有钱呢。所以你哪是找女朋友呀？如果这个女生她有5套房，她有4辆车，你想想你的那个爱是不是会溢出来呀？那我会爱的非常大。你可以站在这里大言不惭地说这番话，我就觉得你的价值观不知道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扭曲了。如果这个世界上的爱情是用金钱来衡量的话，那我们还谈什么爱呢？我们谈钱就好了，你不就是在谈生意吗？有时候应该可能是这样吧。当然我们说物质基础很重要，但是如果物质基础它成了你唯一的衡量标准的时候，那这个爱就变了味儿了。你如果带着这样的价值观，你觉得你能够找到那个真正爱你的女人吗？我感觉她就挺好啊。但是你让人家现在感觉不到你的爱呀。不是，现在是怎么？所以人家现在不干了呀。是，现在我每天赚的钱我都交给她了。现在你钱交给他了，你觉得爱就给他了，你就为他付出了，对吧？这就是你扭曲的价值观给你带来的问题。今天这事儿说白了挺惨的，你们两个人站在台上，这个女生今天正式的知道了，哦，原来我对面这个男朋友跟我在一起1年多，他根本不爱我。也就是说这1年多你从来没有让他心动过，多可悲啊。我就是因为我喜欢他，所以我这1年以来我都在退让。你的退让是没有意义的，你没有办法用忍让去换回一个人的爱，这是没有办法的。爱一个人是既有了软肋又有了铠甲，你没有这种感觉。另外有一点，就是在情侣之间是要有边界感的。姑娘，你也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，就是刚才说到房子的这事儿，说白了你们两个人只是男女朋友，你无权干涉人家房子的事儿。如果你们在谈恋爱的时候就不分你我，要求对方一定要拿自己当已经结了婚的那样的感觉的时候，你的爱就会出现偏差，就会出现问题。行，今天也挺好，来我们这个舞台上找到了一个不爱你的人，那你还犹豫啥呢？还期待什么呢？
赶紧走吧，就这样。我一直不明白女生要男生表示什么呢？他不是把他现在挣的钱收入都交给你了吗？是，他是把收入交给我了，但是就是我一分都不会花。那你需要他怎么来表示呢？你刚才讲的所有的事都是他很抠，他不给你花钱，对，他拥有的不跟你去分享。嗯，那你又说他如果再没有表示我就不跟他好了。那我的理解为他对你爱的表示，你需要的那部分是他要分享财物给你。不是，就是你上点心，就假如说过节了你买个礼物，就是你用点心，你别就随随便便，就说白了我俩处这么久连束花都没有。所以你很清楚你是跟他要爱还是要分享他的生活。嗯，对，就我就觉得你要么得陪我，要么你就是你付出点钱，你咋的我得有一样吧，我不能啥也没有我就继续跟你谈。所以啊，你看你刚才说了，主持人问你喜欢他什么，你说喜欢他的努力，就算他没有房子你可能还会喜欢他，因为你看上了他努力。他努力在干嘛呢？挣钱。对，所以你还是喜欢他去赚钱，或者他有钱，或者是他能够跟你分享他的生活，包括他的财务。我倒是说实话啊，我觉得你对他也没有那么爱。如果你真的那么爱他，其实你不会从一开始就计较，对吧？到底买没买水果，到底这个东西谁掏钱，咱真的摸摸自己的心去想，你为什么喜欢这个男生。他没有这五套房四辆车你也不会喜欢他，一个这么抠的人你喜欢他干嘛？我不是说女孩子追求物质就有问题啊，我们要爱一个人就好好去爱，用我们的真心和对方的真心去相互融化彼此，温暖彼此。如果我们是一个物质的女孩，拜托我们自己努力去赚钱，去创造属于自己的财富。咱有五套房四辆车还求他什么？他说了你要真有五套房，哇，他拿出更大的爱给你，到时候你看都不要看他一眼。所以女孩子们，爱情当中追求真爱，财务面前自己努力，这才是生活真正的方向。伸手跟别人要爱，伸手跟别人要钱，要来的只有自己一肚子委屈，好吗？我觉得也是时候了，彼此都没有真心，也没有在这相处当中找到彼此能够融合的方法，那还浪费彼此时间干嘛呀？你就好好找一个爱你的男朋友，好好去努力工作赚钱，这是你未来的生活。谢谢。很多恋人之间小矛盾引起的吵架非常好解决，而且通过一次又一次吵架，他们的感情会稳固下来。为什么？解决那个问题了。但你们的吵架呢，为什么能导致关系崩塌呢？就是因为你们其实看似是小的矛盾，实则背后你们在吵什么，在争什么。他很看重钱，你一定要他花钱，那是他的大房子，你一定要他卖的时候要经你同意，至少跟你商量。你看你们争的是什么？你们争的是话语权。男生很在意这个的，你还没听出来吗？他很介意自己的权利受到威胁，他觉得钱很重要，他无时不刻去再去赚钱，这是他认为最重要的事情。他认为先有钱才能有媳妇儿。你过来干嘛？你一定要把这个钱拿到自己这里，对吧？你买了50万的车，你怎么着得给我买1000块钱的礼物？你争的不是那1000块钱，你争的是他使用这些钱的权利。700就不行，借200、900才可以，人直接甩给你钱，对吗？他没理解你的意思。我觉得你不给我那些钱也行，但你得跟我说吧。我就觉得他已经感觉到说你在剥夺他的权利。所以你别以为他把钱给你了，后来给了，对吧？对，现在挣钱都给他。现在你只是存放钱的地方，用一定在他这里。嗯，你还想争吗？我不想争。你凭什么争啊？我就是咱俩就是你凭什么争？这是我问你最重要的问题。我们每个恋人都有一个恋爱剧本，他想找的是会做饭能过日子省钱的。你呢？你想找一个努力上进的，貌似对，但是核心你们俩在一起之后都要争夺对方最核心的一个价值，他会有不安全感的。他为什么这么把着钱？为什么钱觉得这么重要？他不安全啊，他不知道你图什么呀。所以如果相信的话，就别一上来先夺对方最珍惜的东西，对吗？慢慢处，如果你的感情真到位的话，他自愿上交才是一个最好的一种状态。你们就像是两条恶龙相互凝视，想要守住自己的财宝，可问题在于你们语言不通啊，就彼此都不知道对方在说什么。你是一个财宝恶龙，
你背后有一堆你的财宝，你的所有人际关系，你所有做的事儿都是为了让这一堆财宝增值。但你知道他要的什么吗？钱给他。错了。你看姑娘，你完全进入他的话语体系，你也是一条恶龙，你背后那个财宝堆是钱吗？不是的。你看你完全被他的话语体系给吞没了，你背后的财宝堆是情绪价值，你要的是他的钱转化为你的情绪价值。他把赚的钱给你开心吗？你不开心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给你的是冷冰冰的钱，根本不是你要的情绪价值。你告诉他你到底想要的什么了吗？你现在站在我们舞台上，张口闭口全是钱，全是他的话语体系。我跟他说，所有在电视机前的人看到你，哎呀，这个姑娘贪钱，你贪的是钱吗？把他给你的所谓的收入丢还给他，你要的不是这个东西，对不对？你要的是什么？你要的是那个钱，这个东西它不只是生产资料，它还是能够让我们两个人之间情绪产生化学反应的那个中介物。就是100块钱在你眼里是100块钱，它可以去加油，加了油之后可以让我去开婚车，可以挣到200块钱。但是在我看来，这100块钱可能是一顿下午茶，可能是几本书，可能是一束花。这个东西在你的生命里面没有了。为什么没有了？你已经成为了一个效率怪物，就是你盯着那堆钱太久之后，你变成了他的奴隶。你是很难赚钱，首先我必须肯定你，但是你一定要问自己一个问题，我赚钱来是干什么？我赚钱来是看着它在不断的增值变多，变成像金山一样，像格朗台一样，最后拽着一把金币，然后就咽气的时候还拽着一把金币，还是我要让这个东西让我自己身边所有的人变得更高兴，让他们的生活质量变得更高，让所有的人能够活出自己想要过的生活。这就是你现在真正需要思考的东西。回过头去再去看看你女朋友，她要的到底是什么？她要的可能只是你今天给她偶尔的一个惊喜。当你成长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能够带领别人成长，能够带给别人一些价值感，能够让身边的人认为自己活在一种温暖和安全感当中，才是一个男人真正的成功。啊，就这样。谢谢老师。电视机前有需要陆琪老师指点明经的，可以关注陆琪老师的这个微信公众号。能给新人礼吗？得给是吧？啊，你觉得爱情的本质到底是什么？是一个男人供养你吗？不是。你也没要这个男人供养。嗯。是一个男人在你的要求下给你提供情绪价值吗？也不全是，就是应该是发自内心的提供吧。嗯。爱本身应该是一种能力，但是现在我们缺失了所谓爱的能力。这玩意儿你要真爱一个人，你做得很愚钝他都会乐呀。所有的抱怨都来自于我要了你还给不了。以前的歌词写得好啊，输了你赢了世界又如何。现在的人是赢了世界输死你们又如何。琢磨吧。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192就要爱真情60秒。咱俩谈这么久了，我觉得你一点也没有做出改变，而且我就觉得你一点也没跟我交心。我觉得如果我说的这些你还是做不到的话，咱俩还是就是自己过自己的。我希望你也别纠缠我，主要是我希望你别纠缠我。你不用说看着我啊会过日子你就非要跟我在一起，你也不用拿你说的那些话什么啊我花钱了我就得给你取到手，是我可以把钱还给你。刚才老师们都说了，就是你看啊，我现在已经向你妥协了，我那个钱也都归你管了，你看你还想要什么呢？那你要再要别的，我感觉我该考虑一下了。我也说完了。哎呀，陆琪老师白跟你讲了，人要的不是钱。我再来一次行吗？再来一次。别来了，你再活回到16岁，把那爱情的感觉找回来，找得回来吗？你再活到16岁，把那初恋的女朋友拉着手说咱俩再来一次行吗？我初恋都有孩子了，如果没孩子您还真找去啊？那不能。谢谢两位，请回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欢迎登录优酷视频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。预测一下吧，
会出来吗？我觉得女生肯定是不会出来了。就如果爱情变成这样，我觉得太没意思了，生不出。男的肯定得出来，女的是存疑。男出女不出吧。来，我们看看这对情侣自己的选。杨老师说对了吧？及时止损对男生来说，对女生来说是领悟了。来，杨老师，求人得人嘛，求情得不到情，赶紧撤；求财得不到。